睡了，我听着就呜呜的呀，怎么？什么声音？那小虎还在咱们家呢呀？小虎，虎虎，你这一天都潜伏在哪儿了呀？虎虎。虎，你不回去晚上就容易挨揍，我给你送回去吧，我送你回家好不好？小虎，小虎，你说小虎也是欠儿，那都啥队形？你不往后看呢，你都。小虎，过过欺负你是吧？啊，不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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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给还回去了。你看你看你看，挨揍吧！你也就欺负欺负双喜你。在哪儿去？小虎，你妈准给你忘这儿了，这都快十点了，你妈也不来接你，我去给你叫人去啊。请问一下，你是不是给我虎哥忘家了？没有，我俩出去看电影去了。看电影去了？没有，我虎哥在我家那过度日不年的，你跑去看电影去了？那要不就这么地吧，我回去了。你快快快快接回来吧，我说你那边都给我打肿了。你家小虎估计也够呛，也得。别接了吧，快快快整回去吧。你今天晚上他没打一宿，打得我无法入眠。招招给了他两下子，在床底下。你看给我双膝打的，你看你看委委屈屈的，搁这儿没动过。哪呢？你看给我心儿打的，你看。果果，没事啊，没事啊，回去我收拾他。果果，果果给我打湿他。这眼神我实在是受不了。活你妈来接你了，活走走走，回家了回家了，来妈来了，走走走回家了，走快快回去吧，你妈能掩护你出去，不然你恐怕出不了这个门了。快快快走了，回家了，快来。你把小虎你把小虎给掩护弄出去行不行啊？你好歹在这个家里有点地位呢，行不行？纯看热闹行不行？你别老看热闹了行吗？咱都好几岁人了，有点担当。小虎弄你吧，他真是纯看热闹。小虎还挨揍，还有他那双喜挨揍，他是压根儿不上啊，他纯看热闹。怎么办？回不回呀？你还卧下了呢你？哎，回不回？我懂啊。他太逗了，果果儿一叫果果就撅屁股。果果儿，我果儿还欺负了我果儿，是吧果儿？燕儿，听一口。这是我喊人的啊！这得给你拿点好吃的才让吃呀！你这会儿跑过来看你干啥来了？你刚才脸都让人打肿了，你也不来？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，真好使！哎呀呀，你俩咋的？这是认错人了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！哇哇！胖福上了，刚才。走，快！没事，快快快，回家吧。给我抱你了，来来。那抱起来了，骂骂咧咧的，你可是行你。走走，回家吃，给你拿吧。走走走，拜拜，小虎，明天来玩。你说的啊。快关门。